可以讲一些背景音乐吗？可以啊。啊，我的 iPod 还没有拿起来，对不对？嗯。还是我拿起来？啊，我拿起来了，我拿起来了。跳脱我们讲话。啊，可以呀。不会不会。现在是2010年的2月21号，还没吗？21凌晨，对不对？2:43，Reno 市区降下难得一见的大雪。外面温度现在是几度？这是0°C吗？0°C。这段献给台湾的朋友，只有下雨没有雪的朋友们。好贱啊！太讨人厌。新年快乐，各位 ！Happy New Year！Happy New Year！ 画面左方的那个高楼就是我们的饭店。现在我们要出发去加油，顺便找看有没有卖雨鞋的地方。连高速公路旁边都是我们我妈听到没关系啊，你妈会听到，你妈妈不能听到。Hello， 叶妈妈，你女儿现在好赌成性又49。我会 po， 我不会标示你的名字。很远，我们现在，我会直接标注在 Facebook 里。哦！刚刚是直接那个我们的司机直接跨过安全岛的事件。安全岛哦！还有人不知道，不是我错哦。还有人不知道，不是我。好了，我们要加油了。我以为只是比较厚的雪。我也是啊。